主后2022年11月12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自找麻烦的信仰。圣经启示录21章第9节到27节，咱做伙来听读。后来，7个天使就是摕7块碗，缀满落尾7项灾厄，其中一个来对我讲。来，我要报你看新娘，就是羊羔的某。我受圣神感动，予天使带到一座大阁悬的山，予我看对天顶上帝遐降落来的圣城耶路撒冷。这个城有上帝荣光，城的光亲像上宝贵的宝石，亲像碧玉，亲像水晶遐尼光亮。城有大阁悬的墙，城墙有12个门，这个门有12个天使伫固守，有刻以色列子孙12支族的名。东边有3个门，西边有3个门，南边有3个门，北边有3个门。城墙有12个地基，地基顶有羊羔的12使者的12个名。对我讲话的天使有摕一支金路德的尺，要量迄个城门甲城墙。城是四角形，长宽相同。天使用尺量城有2400公里，长宽悬拢相同。天使嘛照人的寸尺量城墙，悬60公尺。城墙是用碧玉做的，城是用亲像玻璃清亮的纯金起的。城墙的地基用6种宝石装塔，头一个地基是碧玉，第二个是蓝宝石，第三个是绿玛瑙，第四是绿宝石，第五个是红玛瑙，第六是红宝石，第七个是黄橄榄石，第八个是翠松玉，第9个是黄玉，第10个是翡翠玉，第11个是紫玛瑙，第12个是紫水晶。迄12个门是12粒珍珠，逐个门是用一粒珍珠做的。城的街路是纯金，亲像透明的玻璃。伫城内我无看到圣殿，因为主全能的上帝甲羊羔就是这个城的圣殿。这个城无需要日也是月来照，因为上帝阳光得照，佮羊羔就是这个城的灯。日邦会靠灯的光行路，地上君王会将因的荣华带来予这个城。日时城门拢袂关，因为伫遐拢无暝时。人会将日邦的阳光甲尊贵带入来这个城。毋过，无清气的物以及行为可恶甲讲白贼的人，绝对袂用得入去。只有名有记载伫羊羔的活命册的人，才会当入去。自找麻烦的信仰，你是基督徒无？那安尼你通安怎无？当你表明家己信仰的时阵，敢捌拄着亲像安尼的探问？这个问题反映非基督徒对基督徒的惯常生活价值甲模式，持有某种批判，还是刻板印象。其实，这也毋是基督信仰的全属，
差不多每一个宗教拢有专属家己的戒律，甚至伫多元背景的教会中，各来自无共教派传统，有无共的戒律坚持。安尼看起来，加入一个即款的信仰，若亲像伫家己自找麻烦。今日的经文透过详细描述羊羔下母耶路撒冷圣城的外观，来譬如上帝甲教会全体上帝子民的关系。上帝子民受譬如做圣城，有写12支派名称的12道门，起有12使徒名字，用宝石砖塔的基石顶面。用安尼表明，这个城的基础是牺牲性命的使徒，进入城的人是受上帝拣选的选民，而且进入圣城的路径、圣城的根基，甚至圣城的建构，拢是用宝石做的。城是用亲像玻璃清亮的纯金起的，城的街路是纯金，亲像透明的玻璃，譬如上帝的子民，互伊充满，佮映透伊的阳光。上帝子民也受譬如做羊羔的母，因为因是上帝羊羔，用所听家己的牺牲所救赎的妇人人。出自羊羔救赎的恩典，上帝子民伫历经迫害和征战了后，显出英美圣洁无瑕疵，彰显上帝阳光，互更较侪的人通看见。启示录中间的迫害甲征战，起因是上帝的子民无愿意妥协伫互人远离真神的势力。伫约翰的时代，这个势力展现伫政治、经济和社会等等层面。这个层面的交集就是罗马帝国。转化到今仔日的处境，彰显伫大家教会传统的，是伫济种无共议题顶面对主流价值观保持一个批判的态度。亲像家庭伦理、经济结构、资源分配和公平正义等等。所以，对基督信仰所形塑的价值观，对个人的影响所及，小到买物件的习惯，大到选择结婚对象、职业选择等等。伫群体层面，佫牵涉到社会、政治甲经济制度的形塑，信仰就变甲真麻烦，佫脱离袂开复杂的公众事务。认真寻求，佫试图实践安尼的信仰，变甲真费心神，甚至着面对压力。安尼看来，真正是家己自找麻烦。总是这敢毋是今仔日基督军队者所必须着行一条A的路。伫投入实践的过程中，必定会因为处境的复杂拄着困惑。总是这也是一个信仰成长的机会。若拄着边仔有人好奇探寻，这也是一个谈论信仰的机会。问题在于咱是毋是明白家己所属的信仰群体？安尼做的原因，家己佫为甚物会参与？身为基督的军队者，你我伫生活中、伫教会中，也是伫职场中，是毋是会当引带别人行上圣城的路径？默想。基督信仰伫倒一寡方面，甲主流价值观保持距离，着去了解佮实践。基督信仰
伫倒一寡方面甲主流价值观保持距离，着去了解甲实践。祈祷，全能的主上帝，感谢你奥妙的听，求你保守我愿意持续探寻，搁遵行你的旨意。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